个好男儿。无所畏惧，也要把人生走一遍。好，首先是 A 组的动作，一共呢是8个8拍。第一个8拍，天踏左脚，身体向右侧，顶胸坐胯，1打2 3打4。好，5的时候踏左脚，左右并步，5 6 7 8。好，第二个8拍，向前踏步，2 2 3 4。好，5 6 7 8是一个十字步，5 6 7 8。第三个8拍，3 2 3打4。好，这个呢是一个迈腿摆胯，最后两个是顶胯的动作。手的话呢，我们两边的手是不一样的。先是前面的话是交叉的啊，1 2 3打4。好，这边5 6 7打8。好，第四个8拍呢是一个下腰摆胯，手向前指，4 2 3 4。好，5 6 7 8呢顶胯，5打6。好，右手托下巴反方向，7打8。第五个8拍向左起，提胯并步，5 2 3 4 5 6 7 8。第六个8拍向前交叉步，6 2 3 4。好，手臂的话是交叉打开，5 6 7 8向后退，5 6 7 8。手的话呢，右手绕头推出去，脚步是之字形向回走的。好，第7个8拍呢是一个弓步的动作，7打2反方向，3打4。5的时候踏左脚，5滑右脚，6脚向后滑，手也是向后打。好，7的时候呢，重心回到你的右腿上，向下两个律动，7打8。好，我们连起来看一下这个动作，5 6 7 8。好，第8个8拍踏左脚，下腰摆胯，手摸肩膀，8 2 3 4。好，5 6 7 8呢是一个左右并步，5 6 7 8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 A 组动作8个8拍。接下来是我们 B 组的动作，一共呢是4个8拍，左脚前点，1 2 3 4。好，5 6 7 8呢是一个摇摆胯，5 6 7 8。好，接下来呢第二个8拍向前走，2 2交叉步，3 4。好，手的话呢是手臂是端平的，搭肩的，先是双手向左，再是双手向右。好，我们向左的时候呢，左手打平，右手是搭肩；向右的时候呢，右手打平，左手搭肩。好，我们配合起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动作啊，2 2 3 4，加上我们顶胸的动作。5的时候呢，左脚前点甩手，5打6 7打8。好，第三个8拍踏左脚，3 2点右脚。好，4的时候踏右脚，3。好，4的时候点左脚，5 6 7 8呢顶左胯，5打6打7打8。好，第4个8拍4打2打3打4。好，5 6 7 8踏左脚向后退，5 6 7 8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 B 组动作4个8拍。接下来是我们的 C 组动作，也是4个8拍，左脚起向前走，1 2 3 4，迈腿摆胯，5 6 7 8。第二个8拍2 2 3 4，后退爵士步，然后踏左脚，4个胸腔向后，5 6 7 8。好，第三个8拍向左提胯并步，3 2 3 4，反方向5 6 7 8。第四个8拍跨步4 2 3 4。好，5的时候双脚打开，5 6不动，7 8两个右边做胯，7 8。好，我们两边结束以后呢有一个手指向前的5 6 7 8。好，继续还有4个跨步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所有的动作讲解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完整的背面口令分解。首先是 A 组动作8个8拍，5 6 7 8。1打2 3打4 5 6 7 8。2 2 3 4 5 6 7 8。3 2 3打4 5 6 7打8。4 2 3 4 5打6 7打8。5 2 3 4 5 6 7 8。6 2 3 4 5 6 7 8。7打2 3打4 5 6 7 8。8 2 3 4 5 6 7 8。好， B 组动作4个8拍，1 2 3 4 5 6 7 8。2 2 3
4、5打6、7打8、3、2、3、4、5打6打7打8、4打2打3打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个呢是 B 组的动作，4个8拍。接下来是我们 C 组的动作，也是4个8拍，左脚起向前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。好，我们所有的动作呢，一共呢就是这么多。好，谢谢大家。